嗨，你好，我是牛奶爸。我今天要分享一个见证案例啊。我在2012年的时候举办连续8周的网络行销课程，然后当时有一个学员他叫做陈耀阳，他叫 Andy 陈耀阳。然后呢，他以前是研究权证，研究权证好多年的一个高手。然后他从去年开始呢，也有那个群益证券呢找他去讲课。那他在上课那个时候啊，在上我的网络行销课那时候啊，他自己用了一个免费的部落格去架一个网站，然后他那个网站呢，在1年之内啊，帮他赚超过100万，赚超过上百万的收入。那也想说，诶，一个免费的部落格怎么能够帮他赚这么多钱？那有的人上网络行销的课或到处去学行销的课，花几十万也没赚到钱啊。那他为什么赚到钱？哦，结果我就问他说：“诶，那你这个100多万是怎么赚的啊？”他说：“很简单啊，就是他本身有权证这一个专长嘛，然后他就招生哦，教学生。那一个学生你算5万块，然后20个学生就100万啦。”他说：“我说哇，好棒哦！那你就一年这样就收20个学生，然后就破百万。”他说：“对啊，那这个都还不包含他自己投资权证所赚的收入哦，只是单纯这个部落格帮他找到学生，就这样子就赚到超过100万哦。所以你说网络行销有没有效？有的人会问我这句话，说：“诶，学这个有没有效？学那个有没有效？”我想请你反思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今天如果没有网络的时候，哦，回到过去的那个时代，今天如果没有网站、没有网络，那你有个客户站在你面前，你跟他销售你的产品。那你能不能够卖掉？如果不行的话，那你还要寄望说我从网络上对一个陌生、完全不认识的人把东西卖给他吗？如果面对面你都没有办法，那为什么你能够希望在网络上就卖得出去呢？所以你说网络行销有效或没效，它的评断方式是什么？就是你自己有没有办法把你的专业呈现在对方的面前，而且让对方觉得 OK，你的服务就是我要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有办法在跟人面对面的当下，或者是你跟人接触一段时间之后，利用你的专长赢得对方的信任，然后进而达成交易。如果你有这个能力的话，那你在网络上辅助你，网络工具来辅助你，你可以让你的客户变得更多，而不是说你在一般实体世界你就卖不掉了，然后你希望你在网络上就可以卖得掉，那好可怜。那那种事情，你如果不够专业的话，谁敢跟你买东西？更何况在网络上，人家根本都不认识你。你要跟这些粉丝、网友培养一段长时间的信任关系，他才有可能跟你买东西呀。如果你这个服务是，或是产品是高单价的话，那更需要去培养你的粉丝群啊。那如果你拥有这个能力，本来不需要靠网络，你就可以。你就有把握你的产品跟你的服务本身是够好的，那你来做网络行销的话，那绝对是如虎添翼的啊。